这是一架1:200的 BL7G 超级堡垒的模型，用光固化 3D 打印出来的。哎，精度非常的高，细节满满，机身刻线甚至连发动机里面的细节呢，都准确的打印了出来。这个的确是 FDM 3D 打印难以企及的啊！但是这个视频我不是来给你种草的，反而可能是一个光固化的劝退视频啊，因为光固化可要比 FDM 麻烦多了啊！你看我从取样模型开始都是怎么忙活的。首先呢，围裙、袖套、手套这种保护自己和身上的衣服的东西呢，一定要穿戴好啊。至于口罩，我觉得倒是没有太大的必要。如果真的很在意那蓝纹的气味的话，还不如直接就上防毒面具了嘛。然后呢，你需要准备一个较大的盆子，用来清洗模型、料槽还有打印底座。至于需要多大呢，那就得看你买的打印机的打印尺寸是多少了。我的建议是要尽量大一些，这样能耍得开嘛。然后最好是不锈钢，最好是深一点，耐脏经用，不容易把酒精洒得到处都是。对了，光固化用的树脂材料基本上都是需要用酒精来清洁的。我尝试过一些水洗树脂，但是说实话，用水还是洗不干净的。所以酒精，哎，它也是个刺激鼻子和皮肤的因素嘛，防毒面具的必要性又加一了。我买的一般是这样的一升装的工业酒精，直到洗来完全不透明了，才会舍得倒掉啊。先把打印好的模型加底座放到不锈钢水槽里面，然后再把料槽里面剩余的树脂倒回瓶子里面，哎，可以过滤一下，当然也可以不用过滤啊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差别的。只是你看这每一步呢，几乎都是危险操作啊，一不小心就滴到外面去了，所以说你要慎重选择你的工作场所嘛。倒干净料槽之后，就可以把它一起放进水槽里面清洁了。往里面倒上酒精，认真的清洁料槽和模型，用铲刀将模型从打印底座上面铲下来。铲下来的难度各异啊，跟你打印的模型的造型、模型的摆放方式和模型的支撑方式都是很有关系的。有的时候需要很仔细的取很久，而有的时候呢，哎，这一下子就简单的取下来了。料槽洗干净之后，一定要记得用纸巾来将下面的离心膜2面都要擦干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遇到过，哪怕我认为已经洗得很干净了，但是没有擦干上面的液珠，结果第二天变成固体粘在上面的情况，抠了我半天啊，还很伤这张膜。好，模型取下来之后呢，可以多清洗几次，或者用一个专门的清洗机，哎，尽量把残留的树脂都去掉。与此同时呢，就可以剪去支撑了。我的经验是，支撑一定要在这个时候剪，因为刚刚打印出来，树脂还没有完全固化，具有一定的柔韧性。在剪支撑时呢，不容易伤到模型。等完全固化变脆了之后，就很容易造成误伤了。模型用酒精清洗完，我一般还会用清水再洗它几遍，洗去上面的酒精。接着呢，就是再次固化了，最简单方式晒太阳，或者嘛，就是买一台专门的 UV 固化器，让模型在里面转上几分钟，再来晒太阳，效率肯定是要高一点的。不过我还是觉得，光固化打印出来的模型，还是非要等上几天之后呢，才会彻底的变硬。不知道是我的错觉，还是我哪里搞错了啊？你们有没有谁知道的？好了，这个时候离结束还剩2步，哎，酒精不是还得要回收吗？继续要小心一些哦。然后收拾器材，擦干净桌面，终于可以去喝杯咖啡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挺麻烦的？所以各位啊，要想清楚了再入此坑哦。哎，当然，如果这都没有把你劝退，那么恭喜你，你已经打开了一道崭新的大门，好玩的东西都在后面等着你哦。